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拈花眼闲。是切或蹉，比例琢磨，四读八学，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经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古某真经，日日持诵。只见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实练观心。忠义相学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变。经传千秋，原则积恶。诵念行走，行久美大圣神。古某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红灯。千灾勿忽，时刻守。一刻再刻三刻，四刻五刻，六刻七刻，八刻九刻，10刻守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。灵宝齐鲁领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高原参天地，大正是川黄桃心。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神兵。云雷尽开不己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烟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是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明可经。用心持念，我来救。抖抖今年去超山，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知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内，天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是灵通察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智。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护法。只是菩萨救众生，秦岭
36岩将，500关节随根，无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尔得安宁。北方真无为将帅，青莲红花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夜，头顶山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所，4000之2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敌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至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养弥勒尊，国王敕令记下生，说服蓝眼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耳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10叩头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地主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朝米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主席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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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魂师、领任、副领任、组长，在座各位全贤大德或许今天晚上呢就带读到这里，感恩各位。感恩典藏师慈悲，感恩典藏师慈悲，感恩护真人慈悲，感恩各位典藏师。
互联认识呗。点团书，各位互联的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再见。好多前线呢，前贤们晚安晚安。和没去前线晚安，明天进前线晚安。郭瑞仁前线，郭龙前线晚安，王希柳前线晚安，晶晶前线晚安。